是否还会牵挂我最亲爱的朋友啊？当我已经放下所有，走向去自由的路，你是否还会陪着我最亲爱的情人啊？当我已经告别昨日，是想去未来的路，我要像梦一样的远，像天空一样坚强，在这曲折蜿蜒的路上，体验生命的意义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